信心明，精灿大师著，志道无难，危险坚决，但莫真爱。当然明白，合理有差，天地献价。欲得现前，莫存顺逆。违顺上精，实为心病。不识现旨，多劳念经。圆通太虚，无欠无疑。良由取舍，所以不如。莫得有缘，莫自空忍。一种平怀，泯然自尽。自动归止，自敬弥动。为治两边，另知一种。一种不通，两处失光。见有莫有，将空背空。多言多虑，转不相应。绝言绝虑，无处不通。归根得志，随教适中。随反教，性却健康。健康转变，皆由望见。不用求真，唯使实见。离见不住，心不对神。才有是非，分然失心。理由亦有，一亦莫守。一心不生，万法无救。无救无法，不生不心。能随境灭，境着能沉。见由能境，能由境能。欲知两断，原是一空。一空当两，济含万象。不见真错，另有偏动。大道拓宽，无益无难。少见合宜，转急转迟。急之适度，必入邪路。放之自然，体无气助。人性合道，逍遥转恼。色念怪真，昏沉不好。不好劳神，何用所亲？欲取一性，勿恶略尘。略尘不恶，还同正觉。智者无为，以人自縛。法无易法，妄自爱着。将心用心，岂非大错？迷生执乱，误无好恶。一切两边，良由斟酌。梦幻空花，何劳把捉？得失是非，一时忘却。眼欲不明，自妄自持。心欲不溢，万法一如。
一如体现，物理梦圆，万法皆观，归复自然，敏其所以，不可方比。即动无动，动即无即，量己不行，一可有逆，究竟攻击，不遵规则，起心平等，所作具色，何以正真？正信调直，一切不留，无可记忆，虚名自照，不劳心力，非思量处，色情难测，真如法界，无他无主。遥吉相应，威严不离，不离该动，无不包容。十方智者，该立初中，终非出言，一念万年。无在不在，十方目前，极少当代，梦绝境界，极大当小，不见边表。有即是无，无即是有。若不如是，必不思守。一即一切，一切即一。但能如是，何如不必？信心不离，不离信心。言语道断，非其来经。